么不记得我是你当初救下的小狐狸？小狐狸，你该离开了。啊！今日我就送你和你的小狐狸去死。小狐狸，我带你离开。大哥为了修仙许久，怎么一回就有结子、弟弟、妻子？既然你已经知道他是狐狸，那他就不能待在人间了。不行，你拦不住我。古兰芝。